大家来在这里边呢，来到加拿大以后呢，就发现如果有点儿小病小毛病的话，去看大夫也挺麻烦的。然后就说是自己去这个药店里边去买一些药吧。但是当你进到药店的以后呢，就非常多的选择。哪些是常用的，或者是哪些是对自己比较合适的，就挺不好选择的。如果你要是语言不是很精通的话，就是你和这个药店的工作人员讨论起来也挺麻烦。所以呢，就是我在这里呢就总结了一些，就是一些常见病的非处方药品，希望可以帮到大家。就是说呢，这个常用的非处方药呀，它大概有治疗感冒、发烧、咳嗽的这一类药，还有一些呢是止痛药，然后还有一些呢是肠胃用药，比如说你肠胃不舒服啦、便秘啦，或者是腹泻啦，或者是烧心啦这一类的药物。还有一种呢，这常用的药呢，就是说是你过敏治疗过敏的一些药物。另外就是关于失眠啦，还有就是眼睛很干的时候用一些什么样的眼药水啊，还有一些是比如说你烫伤啦，或者是被划破了，或者是摔伤了，或者是就是一些蚊虫叮咬或者感染了之类的用的一些外用药物。我就分这几类来讲一讲。首先呢，我们来说一说就是感冒发烧治咳嗽这一类的药。这一类的药呢，主要用的是有泰诺，就是国内比较常见的就是泰诺。这个英文名字呢，我已经写在这上面了。这个泰诺呢是一种缓解疼痛和退烧的一种非消炎药，就是说是因为这些非处方用药，你如果按剂量服用呢，都是非常安全的。泰诺每天最高的服用量是4000毫克，就是如果要是服用的话，一天的量不要超过4000毫克。如果要是长期服用，那么就很容易对肝脏造成损伤，特别是如果你要是在服用治疗感冒类的药物，你在喝酒的话，那么就更容易对肝脏造成损伤了。泰诺的选择，它有常用的治疗发烧感冒的，就是325毫克和500毫克的这两种。500毫克的就是比较高的剂量的，一般来用呢就是用325的就可以了。就是说你有点头疼发烧身体有点不舒服的时候，325就可以了。在使用泰诺的时候，2次用药之间的时间呀要间隔4个小时。而且你在买这个药的时候，你需要认清楚，就是泰诺只是给感冒用的，因为很多的治感冒药，比如说你要是有鼻窦炎，你选择一些泰诺，这个泰诺里边它会写着会是给鼻窦炎的，所以你要认清这个图标，这上面这个图片里边写的有一个 code，就COLD，这个是只是单独给感冒用的这个，所以大家要记着这一点。用泰诺的时候，如果你要是还买了一些其他的治疗其他治疗感冒的药物或者是治疗鼻窦炎的药物，你就要看一下里边是不是有泰诺的这个成分。如果有这个泰诺的成分，你就需要计算一下，就是一天最高的剂量不要超过4000毫克。另外一个常用的治疗感冒的呢，就是布洛芬。就是在国内啊，很多人就是用布洛芬，就是主要是止疼抗炎用的，很多就是治疗你，比如说你有关节疼的时候使用。在这儿呢，就是布洛芬它也用于这种发烧，所以它经常会和泰诺交替使用。如果你要是发烧的时候你总是不退的话，你不能一直长期的使用这个泰诺，所
所以你要交替使用这个布洛芬和这个布洛芬，就是在泰诺使用的中间可以加一次这个布洛芬。如果你要是感冒的时候，你的身体的症状是疼痛为主，那么选择布洛芬要比用泰诺的效果要好。就是布洛芬呢，你吃布洛芬，它主要是在肾脏来分解，它对胃和食道是有一些刺激性的，所以长期使用这个布洛芬，它会导致胃溃疡，对肾脏也会带来一些损伤。所以呢，这种如果你要是有心衰啊，或者是高血压的病人，在服用这个布洛芬的时候要小心一些的。所以一般来说，如果你要是有这种疾病，最好是不使用这个，或者是和咨询过大夫以后，然后再使用这个布洛芬。在使用布洛芬的时候，一定要和这个食物一起食用，或者是在饭后用，这样呢可以减少对胃的刺激。然后在吃药期间呢，要尽量多喝水，来帮助这个肾脏把这个药物给它排泄掉。布洛芬的一般是两种选择，一种是200毫克，一种是400毫克的。正常情况下呢，就是感冒呢是使用200毫克的。如果你要是身体疼痛比较厉害的话，可以选择400毫克的含量。就刚才我们就是谈到了，就是这个布洛芬和泰诺是不是可以在交替使用？它是可以是交替使用，特别是你这个发烧的症状或者是感冒的症状非常的严重的时候，那么你就需要那个就是交替使用这2种药物。这样的话呢，首先呢，它不会它就会避免过量的使用同一种药物。第二种呢，就是说是如果要是说是你的症状非常的厉害，你非常的严重的话，那么2种药这样的一起使用的话呀，可以很好的缓解你这个症状。比如说你要是有非常厉害的牙疼，那么你这2种药同时使用的时候，它就会比鸦片类的药止疼药效果会更好，而且副作用要少。在你交替使用这2种药的时候呢，一定要记录下来你使用的时间。泰诺呢，一般是间隔时间是4到6个小时，布洛芬是6到8个小时，间隔时间，所以你需要把它记录下来。这样子的话，就避免你用药量超过你使用的这个药量。